那第一个要介绍给大家的一个名词呢，就是仿生设计。好，仿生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模仿生物而做的设计哦。好，那来稍微看一个小短片，好，这边可以上网吗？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可是我好像还没有接网络，稍等一下下。你要接个网络啊？你们这个有那个 HTC 这个吗？没有，第三个后面有个2个，然后密码。那密码是03826108。对，好，谢谢。好，那来看一点点小小的短片。好，我知道呢，这个下午第一节课，可能同学们都还没有完全醒来，对不对？稍等我一下下哦。你们有同学在花商的吗？有吗？有没有国中同学在花商的？有。基本上花商的应该我全部都有教过，因为一次我们就教一个年级嘛，所以应该都认识。好，仿生设计呢，就是模仿生物啦。其实我们自然界呢是非常的奥秘的哦，有很多譬如动物的结构，或植物的结构，它是很有这个大自然的智慧的。所以呢，有时候我们在一些日常生活中的东西会取法于自然。好，在等待的同时呢，先看一个例子好了。这是什么呢？你们都。螳螂有没有人抓过螳螂的？有人抓过吗？还是不敢抓？有人看过吗？有没有人没看过的？有哈，有没有人没有看过？现在那个在都市当中，可能大家都少看到。好，那这个呢，我们常常看到我们常用的这个尼龙搭扣是什么？就是那个魔鬼毡呐。魔鬼毡呢，它是不是有一面它是毛毛的啊，一面是有小小钩的？你们有仔细看过吗？这个就是从这个螳螂的这个结构来的哦。好，我看这影片出来了没？出来了。会不会有点恐怖？没有声音。唯独它能。大多数壁虎喜欢在墙上和房顶上爬来爬去，而它们之所以掉不下来，是因为它们脚很特别。有没有人看过壁虎的？有吧？壁虎脚的结构只有在电子扫描显微镜上才能看到，越向外越纤细，其末端是成千上万的微绒毛。然后把它放大之后，有点恶心的吗？有点恐怖。这些微绒毛的末端呈磨刀状，在这些微绒毛的接触面之间，分子和原子会产生轻微的吸力。这就是壁虎不需要粘合剂也能紧紧吸附的秘密。就靠这个这么小的上百万次的松开又再吸附，而却不会因此失去粘合力。它比那个最先揭开了字贴还厉害，对不对？甲壳虫的脚和壁虎的脚结构非常相似。基尔大学的研究人员在测试七星瓢虫能吸附多长时间而不掉下来。很残忍哦，多快才会飞出去？我们很想知道它们在什么样的表面上会产生最大的吸附力，而在什么样的表面上又无法吸附。壁虎只在少数的表面上有吸附困难，但是在一种结构的表面上，它们遇到了困难。好，猜猜看哪一种表面它吸不住？无法吸附在哪里？猜猜看。毛皮上面，有没有人要猜猜看别的？它可能没办法吸附在哪些东西上面？铁上面，还有没有什么答案？屁股上
上面吗？好，看看哦，它的答案是左边的这块布巾上，布料上面。哦，你可以看到那种比较毛茸茸的东西啊，哦，它比较没有办法整个吸附，因为它可能可以供它吸住的这个点太少了哦。好，刚好它停这里，那我们就先看到这里好了。OK， 好，壁虎可能大家都有看过哦。那我们再继续看。好，刚刚我们说这个魔鬼毡哦，是从这个螳螂的手，对不对？好，这个扣粘扣的概念。好，那它就是可以多次去粘。好，那像那个你们有没有去那个郊外过？有一些种子它会粘在你的身上，对不对？哦，类似那种那个叫什么咬人猫哦之类的，它是会粘在你身上。好，所以啊，仿生设计它基本概念就是借由这个自然界里面这些很特别的这些构造哦形啊功能结构作为一个研究对象。好，那它的发展历史呢？其实可以追溯到很早以前哦。你看公元前3000多年啊，我们祖先神话故事里面讲到，有巢氏模仿鸟类在树上筑巢。因为住在地上太危险了，可能随时有一个老虎，随时有一只熊来，你的生命就会遭受威胁，所以他就模仿这个鸟类，在树上筑巢。人类以前是住在树上的这样。那还有呢？你看哦，看到这个飞蓬转而织为居，织为车。好，就是说随风旋转的这个飞蓬草，然后就发明了轮子。所以呢，都是从大自然取的智慧，对不对？还有呢，看到大殿的这个山门的构造，就有点像大象的机架式，柱子又圆又粗，对不对？模仿大象的腿。好，那对于水中的植物、水生的动物也有模仿譬如说，古人伐木凿船就是做成鱼的形状。那仿照鱼的胸鳍跟尾鳍，做这个桨，就好像模仿那个鱼不是有鳍会让它前进嘛，对不对？好，那还有呢，动物外形呢，还有像这个水战当中用的火箭，像火龙出水。就是取自于这个水中动物。好，那仿生设计呢，主要有这几个方面。第一个是就形态上面，它的外形上面很像的。还有第二个呢是功能上面，像刚刚讲到那个螳螂，对不对？或壁虎，它会吸附的这个很多材质，功能。还有呢结构跟材料，譬如说它的皮防水的，它的材质，等等。或者是像蜂窝，蜂窝的这个六角形的结构，然后取材到建筑上，这是属于结构上面的。好，那我们看第一个具象形态的仿生，就是外在的，譬如说可爱的啦，亲和的、自然的，譬如说像这个，它像什么？像一个，这个很像什么？有人看得出来吗？也蛮像两只脚这样子，对不对？它是一个挂钥匙的东西，屁股然后尾巴，对不对？很像那个一个动物有一半在墙上这样子的感觉。好，那这个呢，看得出来它是什么吗？它其实是相框，然后你可以把那小朋友的头放在这个动物的这个上面，就好像人穿了一个动物皮这样子，对不对？很可爱的小设计。好，这些也都是哦。好，譬如说像这个，也是一个可以放东西的小凹槽，好像把东西放在人家嘴巴里面这样。那这个小人的头上呢，它有这个可以点蜡烛，它就会慢慢的融化，整个会融化这样。所以仿生就是模仿生态、模仿生物、模仿人，都可以称作仿生。好，再看一个，这也很可爱，这个是看出来什么吧？铺满，现在还有同学在用铺满存钱的吗？都没有反应，应该是没有的。好，你们现在有没有存钱的习惯？我记得以前我们都是要用那种塑胶的这样子，然后呢有点半透明这样子，然后存满了之后怎么办？要把它剖开这样子，就要毁了它这样。那现在你们不知道有没有存钱的习惯？其实找一个你喜欢的小铺满可以帮助你存钱，对不对？好，
那这个也是很像什么动物？鲨鱼，或者很像海豚，对不对？一个船。好，再看一个，这个是灯哦，很像什么呢？小瓢虫，对不对？好，它可以分开两个部分。这是干嘛用的？再看，下面这个刷子，答对，它可以刷那个蔬果洗的时候。好，那上面的那个呢？大家看是什么？它是模仿什么？花嘛，哦，百合花的构造，可是它是布的造型，好，布的材质。好，再来这个，哎，左边这个是一个很有名的设计哦，大家看它是干嘛用的？这个左边这个，哎，答对了，有在品酒哦。好，这个呢就是在开那个，就红酒啊，哈，它不是有那个软木塞吗？好，它可以这样子动的时候，那个瓶盖就可以被打开。好，一个开瓶器。好，那右边的这个是什么样的？这个脚踏车有点奇妙，对不对？好像有一个动物造型的感觉。哦，昨天我也看到有一个男子哦，蛮有趣的。我去逛爱买的时候，发现有个男人，他就是绑着一个长头发，然后穿这个唐装那样子，我觉得哎，这人造型很特别。就后来呢，哎，出来外面要牵机车的时候，也看到他，就发现哦，这男人骑挡车，就是机车那样。就他发现为什么他脚一直在动，脚一直在动，就他其实不是骑机车哎，他是脚踏车，只是他的那个车子整个造型是机车的造型这样，可是他脚要不停的踩。觉得可能是这个伪装成机车的脚踏车好，有一些特别的造型的车辆。好，再来这个呢，一个眼睛造型的时钟。好，所以呢，这个怎么跳？好，那这个也是一个模仿生物造型。好，这个是模仿什么？看得出来吗？哎，好，跳一页。好，这里也有一些可爱动物，对不对？好，这像什么动物？鸟，对不对？这个也是像一个鸟。好，这个呢是这个很像照相机，两个都是像鸟的造型。刚刚那个是椅子，啊，这个是照相机。好，那我们继续看。哎，这也是模仿鸟的造型做的椅子，一个流线造型。好，这些文具。哦，可爱的小文具，这个像什么？大象，哎，它的鼻子在这里刚好有个空间可以拉出胶带，对不对？那这个呢，你书页夹可以把你的东西夹起来。好，啄木鸟的嘴巴变成订书机。好，这些都是模仿动物。好，我们再继续看。好，滑鼠大家都知道嘛？哦，滑鼠为什么叫滑鼠？就是因为它这个造型哦，跟那个刚好它有一条线，就很像老鼠，所以叫滑鼠。好，这个有没有觉得这些脚很特别？好，各种的脚的姿态，对不对？好，所以你以后设计椅子就可以很有变化，不一定都是4只脚这样正正的。这也很好玩。现在还有没有人在买 CD 啊？好像比较少哦，都直接网络下载了。好，那这个呢 ，CD 夹、书架，像毛毛虫一样的。哦，增加了造型，你就觉得生活比较有趣，不会说都是方方正正、板板的。这什么啊？猜猜看。闹钟，还有没有别的答案？我要睡着了，你猜一个。你猜一个，这个是什么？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呢？猜得出来吗？哦，是台湾设计的。能猜得出来吗？耳温计。还有别的答案吗？啊？闹钟而已吗？好。还有别的答案吗？
没有？好，其实它是一个给小朋友用的，一个可能多功能的一个计时吧。那我们来看第二个抽象形态的仿生。刚刚我们讲到呢，就是属于这个造型上面。好，那第二个呢，我们来看比如说这个像什么？肺，它直接跟抽烟结合在一起，对不对？你就抽烟的时候，你就会想到你正在荼毒你的肺我觉得这也是一个不错的设计。它是一个比较抽象性的联想，可能并不是完完全全照着那个生物的形态来做联想，来做模仿，但是呢，它有一点点意涵，一点点这个跟我觉得蛮像，这个美语之间。比较抽象形态的，它并不是完完全全像那个生物，但是它是从生物为构想开始，好像小瓢虫一样，金龟车，对吗？好，这些也都是取材于自然的构造形态去做联想的。好，那很像一个鸟类的台灯。这个就是再更几何化一点了。你看它那个脚可能有点类似昆虫的脚，但是它把它再更几何化一点，音响。好，左边的这个椅子像什么？也蛮像孔雀，也蛮像什么？也有点像贝壳，这种放射状的构造。好，下面的这个呢，右边这个，像蝴蝶，对不对？而且它还加上台灯的功能。有时候你坐着会想看一点书嘛，阅读一些书报，就又多一个台灯。很多这种概念车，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去看过车展？有的车展会有一些概念车。好，从海豚的造型，好，这个是哪一个牌子？看出来啊 ，BMW 好，那 BMW 呢？它以前是做什么起家的呢？有没有印象它的 logo 是长什么样子？一个圈圈，然后4等份那样，对不对？它就是模仿那个螺旋桨在转的那个感觉。它以前是做飞机的这个动力马达起家的这样，螺旋桨。好，这个是比较生物的形态，还有这个椅子啊。右边那个呢，也是一个类似椅子，它从什么？你会让你想到什么植物？是吗？好，也蛮像那个芭蕉或香蕉。好，那最后一个看到的是功能性，从生物的功能性。好，这样手机也在找资料嘛。Hello。好，功能性，譬如说昆虫的飞行跟直升机，垂直的上升下降。一般飞机都一定你要有个跑道辅助它才能够有一个动力，前进的时候有个空气的推力让它上升。那直升机它可以垂直的上升下降，就是从这个蜻蜓的飞行原理。好，那昆虫的这个它有很多的复眼，对不对？它可以看到的角度比我们人类看到的更多。好，那这个延伸到我们的发明就是生物显微镜。好，那结构跟材料。好，那其实呢，仿生不只是外表仿生的设计，也有就是就它的材料跟结构来看好，那一样来看一点小短片好了。其他的动物都不能。我刚刚它呢？大多数壁虎喜欢在墙上和房顶上爬来爬去，而它们之所以掉不下来，是因为它们脚很特别。
要说是人体的骨骼支撑起了铁塔。好，这个主要是讲到结构。沙漠中的甲虫带来了水源。要说是自我生长的晶体交给了我们终极的偷懒办法。一切的原因都在于仿生科学对自然界中结构的模仿。敬请关注绿色空间系列节目《自然为师》。好，我们稍微看一点点，看几个片段。好，其实像现在中国大陆对于这些也蛮有普通科学也蛮有在推广。数十米身长和20吨重的体重，这样的一个庞然大物要走